青春美丽，家庭美幸福美满，母亲节快乐。妈妈，谢谢你的照顾，祝你母亲节快乐。妈妈，我们爱你，谢谢你这几年来一直照顾我们，祝你母亲节快乐。谢谢你的照顾，母亲节快乐。妈妈，我爱你，祝你永远青春美丽，母亲节快乐。妈妈，谢谢你总是为我祷告担心，母亲节快乐。祝你身体健康，长命百岁，母亲节快乐。妈妈，我爱你，母亲节快乐。这个家奉献了这么多，母亲节快乐。妈妈，我爱你，母亲节快乐。妈妈辛苦了，母亲节快乐。我爱你，祝你漂漂亮亮，母亲节快乐。妈妈，谢谢你每天不辞辛劳的处理繁多的家务，母亲节快乐。祝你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，母亲节快乐。妈妈，谢谢你每天辛苦的照顾我们，祝你母亲节快乐。妈妈，我爱你，祝你平安喜乐、健健康康，母亲节快乐。妈妈，首先我要跟你说声对不起，因为我常常惹你生气，导致我们之间的相处可能有些隔阂。可是在重要的日子里，还是谢谢你的养育之恩，谢谢你一直以来的教导，祝你母亲节快乐。妈妈，谢谢你，我爱你，母亲节快乐。亲爱的妈咪，我是你的宝贝女儿，有没有想我？我最爱你了。最近是不是觉得家里太安静啦？我买给你的母亲节礼物，开不开心？我最爱你了，母亲节快乐。嗨，陈芳女士，是不是很想我啊？感谢你跟爸爸帮我抚养大到大，然后祝你母亲节快乐！我爱你，母亲节快乐！母亲节快乐！爱你，拜拜！母亲节快乐！拜拜。妈妈，谢谢您多年的养育之恩，我爱你，母亲节快乐。希望你能每天平安喜乐，身体健康，然后做什么事情都能够很顺利。谢谢你平常为我们付出了那么多，母亲节快乐啦，拜拜。
首先，那个首先叫西秀的妈妈，虽然在这个她的辛苦不是只有在这一天，但是她的节日还是祝你母亲节快乐，对，帮上帝保守，每天都开心。